遵守上帝的话。咱今仔日要共读的圣经现在是记载伫罗马书第8章第1节到第6节。咱这定来读，请。所以，咱会踮伫基督耶稣的担拢无定罪，因为活命的神的法，伫基督耶稣已经解拍我脱离罪甲死的法。因为律法所袂的是对肉体才无力，上帝就找家己的囝，伫有罪肉体的心中，佮无伫罪的缘故，伫肉体中定罪恶，互律法的义伫咱会得到满足，就是无照肉体，是照神来行的。因为照肉体的意向肉体的事，照神的意向神的事。因为肉体意向是死，神的意向是活佮平安。以上，接下来是讲道的时间。咱今仔是请咱的曾敬奎牧师、詹牧师来为咱讲道。讲道的题目是听探信心，听探信心。咱请曾牧师。亲爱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咱做阵来祈祷。主爱天父，阮感谢罗你，愿一切荣光、颂赞、能力、荣耀，甲一切所有的拢归伫你。你是创造宇宙万物的主宰，你是阮灵魂的老爸，你是阮的气力，你是阮的石盘，你是阮永远的倚靠。离开了你，阮无法度做啥物货啊！阮只有逐工清早的时来到你的面头前，来看见你的面，也来拄着你的能力，伫阮的生命中间。圣神，阮欢迎你来；圣神，阮欢迎你来，充满阮、压管阮、带领阮当行的道路，互阮看见白的奇妙，互阮拄着耶稣基督奇妙的救恩，也互阮来领受无所不在的圣神、无所不能的圣神。伫阮的生命中间引带阮的道路，阮只是奉耶稣基督的名来聚会，奉耶稣基督的名来祈祷，也靠着耶稣的保护来得到洁净，互主你帮助阮，阮一生要来跟对你。祈祷靠耶稣的名来求，阿门。我真爱听迄个伊尔奥斯汀的讲道啦，有一摆听到一个讲道，伊先进前拢会讲一个笑话，迄笑话吼，即个笑话伊讲吼。有一个人来找上帝，讲上帝啊，伫你来看，一日敢若1000年遐尼久，啊1000年敢若一日遐尼久。上帝啊，那1000万吼，对你来讲敢若就是1箍共款，啊1箍对你来讲嘛敢若1000万。上帝啊，求你互我1000万好无？对你来讲真简单。上帝甲伊讲，啊你等我1工好啦，听有无？但是即个故事结束的时候，我内面有一个声甲我讲我啦。你祈祷求就要得到，这三个声。常常伫咱的生命中间，圣神拢会对咱讲话。这虽然是一个笑话，但是迄是实在的。有一个囡仔，伊要出生啊，但是突然间无气啊，总是无气的是要安怎？医生讲。安尼毋对哦，将妈妈的头放伫伊的心的下骹。请问兄弟姊妹，你的头伫你的心的下骹，你顶头？大家头拢嘛伫心的顶头对不对？啊，心伫头的下骹对无？总是医生讲，妈妈你的头压低，互你的心浮悬。结果一检查，迄个妈妈所生的囡仔吼，脐带吼绕脖子3圈，囡仔无气啦。当伊的头压低，伊的心压悬的时，囡仔有气啊啦。紧急紧急剖腹开刀，迄个囡仔通得到活。兄弟姊妹，今仔我要甲咱讲，你的心呢，嘛爱赢过你的头。要安怎讲？圣经讲，你着爱尽心、尽性、尽意、尽力听主你的上帝，对毋对？咱的头拢真
理想，咱个头拢真有思想。有个人做甲迄个理工科的博士，伊读足侪个册。啊，有个人呢，你文学有真好的造就。啊，有个人脑筋一直放，总是若顾着上帝讲我无信。为什么？看袂到啊，看袂到啊。所以伫迄个约翰福音第14章16节，耶稣讲：我要求爸，伊就想使咱圣神伫咱的中间。圣神就是真理的神，恁接受伊，但是世间人无接受伊，嘛毋捌伊。但是圣神要甲恁同在，嘛要住伫你的中间，有无？约翰福音14章26节嘛讲起，爸所收赐的圣神，就是真理的圣神，伊要将伊所听见一切的事，对爸所听见的事，甲恁讲，有无？所以兄弟姊妹，当你信耶稣迄时阵，圣神就住伫你的内面，你有相信无？兄弟姊妹，你有相信无？圣神现在住伫你的心内，有无？对你接受耶稣基督的时，迄个时刻，圣神就住伫你的心内。所以这是你的心爱关过你的头壳，有无？你的心爱关过你的头壳，你爱保守你的心，赢过保守一切，因为一生的果效对心发出来。所以你的心爱甲上结连，甲咱的主结连。我的心啊，你着学到耶和华；我的心啊，你着学到耶和华。所以你的心时时爱甲耶和华上帝结连做阵，也来互你看见伊的奇妙。伫去年年底吼，我要去德维亚来修理一项物件，我就想好，迄个物件要伫倒一间店修理。我就心内真清楚，结果当我坐车到德维亚的时候，有一个想法甲我讲：啊，你哪会爱去淡水修理咧？我就想讲好啊，我就换捷运，我就去淡水啊。结果到淡水的时候，我就行到一间店，我就摕物件互修理。啊，头家娘就甲我开讲啊，开讲。2分钟，伊讲，先生，你看起来敢若无共款哦。我倒也无共款，紧张一下。伊讲，你的面吼看起来敢若无共款。我甲讲，我是牧师。我咧做啥物代志？结果，伊甲我讲，牧师，我最近要忧郁症。我毋捌伊，伊毋捌我。头一摆见面，讲话5分钟，伊甲我讲。因人有外遇，最近发现的，伊这样拢困袂去，真的要忧郁症啊！我甲伊讲，不要紧，拄着真艰苦，拄着，互你困袂去，迄真正常。但是我要甲你讲，有一个神会用甲你帮助，互你赢过这个困难。我就甲伊讲诗篇23篇。你讲，伊甲我讲，牧师，我应该甲你加赖啊袂？我讲好，我赖互你。我就甲伊教，要安怎对迄个忧郁困难中间行出来？只有找找即个活活的上帝，耶和华是我的牧者。所以伫即个事中间，我学习一项，注意听咱的主、咱的上帝的声音，爱注意听。咱的主、咱的上帝的声音，所以顺探圣神，一个的灵魂都有机会听到福音。如果我若留喺德维亚，会去拄到这个人袂去拄到。4月26日，4月26号，无偌久吼。伫迄个中间，我搁去做一项代志。
啊，这项代志我嘛想袂到，讲奇怪，哪会发生这项代志？我停车伫阮头前的迄个公用的停车位上面，啊，停在停车位上面吼。结果我想讲啊，连咪阮太太打电话来叫我买晚餐，结果无几分钟就来啊，我就将车开来买晚餐，开了我想要停原来迄位，总是嘛有一个感动讲，啊未到的时讲你停边仔就好啊，结果我就停喺边仔，啊一停喺边仔的时，落车了后门一开，一个边仔一个太太行过来。就甲我拍招呼，先生你好，你是毋是住喺附近？哦，对。伊讲吼，我逐工看你安尼行出来行入，讲这个人哦，生了无共款，我到遐无共款，记着一个。啊，我手内底摕着晚餐啦，我就甲迄个厝边仔讲，会歹势吼，我先甲晚餐摕喺阮兜，啊，我才来甲你讲话好无？伊讲好，啊，伊就陪我行，我就等伊。甲晚餐去互阮太太讲，你用个食，啊，我连伊要甲人讲话，吼，啊，就放下。结果这个太太甲我讲啥物代志，你知道？伊讲吼，伊问我讲伊问我讲你做啥物货啊？我讲我是牧师，啊，你做啥？伊就甲我讲一项事，伊讲伊已经痛苦吼，足久啊，伊毋敢共讲遮个代志。伊讲因囝甲伊讲，你吼对我家暴，啊，伊甲因囝讲，你才对我家暴，因为伊讲的代志甲因囝讲的代志拢倒变啦，啊，因囝拢讲伊无好，伊讲啊，我真是忧郁症啊，毋知要安怎过日子啊，啊，看到伊我就真艰苦，我甲伊讲。你有想要改变无？伊讲当然嘛想要改变。我讲哦，你毋好逐工咒诅恁囝安怎，逐工宣告讲恁囝是安怎，你爱宣告讲恁囝是一个真杰出的青年。我甲伊讲，你甲逐工宣告恁囝是好的事，恁囝以后要成做正人的帮衬，甲正人的利益，啊，你伫恁囝的面顶头得到阳光。哦，目睭紧起来者，事实就是。伊甲因囝处理不好嘛，事实伊去互因囝气甲安尼嘛，这是事实对毋对？啊，牧师你咧喊过讲因囝会变好，你咧喊过讲因囝会安怎 ？No， 信是所望之事的实底，是未见之事的切据，对毋对？所以我相信你的囝会改变。我相信你的囝会出人头地，我相信你的囝会成为正人的帮衬，我相信你的囝会完全得到改变。你会掠你的囝做营业，我咧讲的是甲事实倒摆的，但是我咧讲的是一个五万的头前，你有安尼5万无？所以兄弟姊妹，当咱有圣神带伫咱内面的时，你所想的、你所讲的、你所经历的，是要甲世间人同款去杀这个证人。圣神无接受这个圣神，毋捌这个圣神，也是你要讲感谢圣神，你逐工带伫我内面。感谢圣神，你逐工教示我、帮助我知影真理，互我真清楚明白，我是主你所听的人。互我真清楚明白，我的身份，我是上帝的儿女。所以我所行大的是上帝给我儿女的身份。你有确信你是安尼无？你知影英国王子，这大王子、二王子去甲打拢是英国王子，对毋对？虽然第二个放弃王子的位了，毋过去甲打人嘛讲伊是王子，有人讲你是平民百姓无？无啊，人永远伊虽然是要放弃，但是伊永远是这个身份啦。但是兄弟姊妹，你要确实明白上帝所讲的话、所应允的事，会成就无？一定成就。所以你要确信，上帝是真实的，是活、搁好的上帝。只有你的无信，会带来了无好的结果。
只有你背逆上帝的命令，所以咱今仔所读的圣经在罗马书第8章讲啥？顺坦圣神得到活命，顺坦肉体就是死，顺从圣灵就是生命平安，顺坦肉体就是死。顺坦肉体的人按照肉体来活，这是甲上帝对定呢，嘛无上帝所无欢喜的呢。但是顺坦圣神的人有上帝的灵住伫伊的内面呢。那无耶稣基督的灵伫伊的内面，就无属于耶稣呢。这有严重无？无耶稣的灵住伫伊的内面呢，就无属于耶稣。若无通过耶稣，就无法度到上帝遐去呢。因为耶稣是羊的门，羊要去入去搭，入去大牧者所有的羊条内面呢。所以若无通过耶稣，就无法度进入迄个门呢。耶稣就是道路、真理、甲活命。若无通过耶稣这条道路，无法度到上帝国遐去呢。所以爱相信，人上惊上大的罪就是无信。所以上帝所出的，对圣经所出的话，上帝所讲的话，耶稣所讲的话，逐句拢是实在。通过耶稣，嘛拢是真实的。所以当你相信的时，你就知这是互你通得到活命的事，就是你的信心发出来。咱要看咱以色列三个王。头一个王叫做扫罗王，当查某女领受上帝的命令，扫罗来找伊的时，前一天上帝甲查某女讲扫罗会来找你，你就甲伊抹油，互伊成做王。所以查某女就甲扫罗讲，当扫罗来找伊，查某女甲扫罗讲，你的女已经找着啊。恁老爸现在无烦恼迄个女是烦恼你啊！查某你甲扫罗讲，我要抹你，甲你抹油，互你成做以色列王。念物啊？你出去到垃圾的坟墓中间边仔的时，你会拄着三个人，因要去逼着你去遐敬拜上帝。头一个人会摕着三个羊羔。第二个人呢，会摕到3块饼；第三个人呢，会摕到一个皮带的石。总是因会互你2块饼。有影呢，真是撒母耳甲因讲的是，有影扫罗就摕2块饼。搁甲伊讲，你念伊行，吼，你会去拄着一阵迄个先知，伊拄敬拜上帝落来，你对着因。会受感说话，扫罗嘛受感说话呢。所以上帝想出伊一个新的心，互伊成做一个新的人。所以犹太人讲，撒母耳嘛是历史先知中的一位呢。扫罗嘛历史先知中的一位呢。所以撒母耳就甲迄个扫罗讲，你爱去指甲，听候我7天。我要伫遐来祭祀上帝 ，OK， 头一个命令就来啊！伊爱扫罗去指甲，听候7天，听候撒母耳来祭祀敬拜上帝。结果7天到啊，扫罗看见撒母耳哪会袂来，但是非利士的攻击来啊！百姓拢转去啊，伊心内是求讲可能是因为我无祈祷，所以就献祭予上帝。献完祭是扫罗来啊，撒母耳来啊。撒母耳讲：扫罗，你伫做啥物代志？伊讲：我就随便来啊，百姓拢走啊，所以我献祭予上帝。扫罗讲：你为虾米做戆代志？你乃无听上帝的命令。所以伫迄个时阵，上帝无欢喜扫罗，伊无遵坦上帝的命令。过无偌久。上帝爱扫罗通过撒母耳甲扫罗讲，你爱去攻打亚玛利人，你爱将亚玛利所有的百姓、所有的人、所有的羊牛拢杀尽，免去留一个。
结果有影去攻去拍，拍赢，毋过转来是安怎？哇，迄个弱的、残的、无好的，拢死去啊！有影有这命令啊！毋过安怎？扫罗结果甲亚玛利的王亚甲，所有好的牛羊拢安怎？拢老的。伊讲伊惊百姓讲这遮好啊！结果撒母耳甲扫罗讲，你厌弃上帝的命令，上帝嘛要厌弃你做王。兄弟姊妹，上帝的命令。顺探圣神，性命平安；顺探肉体，死路一条。结果，扫罗，上帝厌弃扫罗做王，后悔选扫罗做王，伊就叫撒母耳讲：你去抹亚西的囝大卫做王。所以，当亚西的囝大卫被竞选了后，撒母耳将油抹伫伊的头壳顶，大卫领受圣神的洗。总是伫迄个当时安怎？上帝的灵离开扫罗的身躯，上帝的灵离开扫罗的身躯，有对上帝来的恶灵临到伫扫罗的身躯顶，所以爱找见伊的使者安怎？讲你去找一个单琴的囡仔来，互迄个恶魔可以离开。兄弟姊妹，顺探圣神，性命平安；顺探圣神，扫罗伊用个永远做王，但是顺探肉体，死路一条。咱过来看大卫，大卫是一个听上帝、尊敬上帝命令的人。毋过有一天，伊当好的时，伊的厝尾顶看去一个人伫洗身躯。伊真恋无迄个人的身躯，所以就叫人来甲迄个妇人带到伊的房间，甲伊发生关系。啊，竟然有翁啊！有翁要安怎？哦，伊的士兵，伊就叫伊的将军讲，你甲即个那个，对，乌利亚。该派前线，互伊打死，互敌人甲伊打死，哇！伊就足欢喜啊，完成这个恶恋啊。结果上帝知啊毋知？上帝知啊，就叫先知拿单来甲伊讲，伊就悔改啊，伊就认罪啊。伊犯了2条罪，咱拄啊10条戒，第7条奸淫。第10条，不可贪恋人的某囝。上帝甲通过撒母耳甲大卫讲安怎？从此刀剑不离开你的家。搁一条，我要兴起刀兵来围绕你的，从你家兴起来，互伊离啊得到救助。所以兄弟姊妹，顺探圣神，性命平安；顺探肉体，死路一条。所以诗篇51篇大卫悔改，上帝啊，求你赦免我的罪，求你赏赐我清气的心，求你唔通将你的灵对我身躯顶收倒转去。所以大卫知影这个重点嘛。伊甲上帝悔改认罪，上帝有接受伊的悔改认罪无？有。所以大卫伊共款设立24点钟久敬拜耶和华，伊家己逐工找找上帝的面，甲找找上帝的能力。有一项事，咱爱知，当大卫王来到大卫城设立为王的时，南北2国合做一个时。伊头一项想到讲，我要安怎对非利士人中间甲约柜引回来？结果伊引约柜的时哦，应该是利未人祭司爱扛约柜咧。结果放喺一个新的车，放喺新的牛的顶头。咱知影牛咧运送约柜的时安怎？牛失前蹄呀，跋落哇！结果迄个叫啥物啊？用啊袂记。
有一个人甲伊扶一个什么名？好，对，所以用手甲伊扶着的是安怎？死去啊！大卫惊一个，大卫敬畏耶和华，因为大卫王伊无照着上帝的规矩来运送迄个约柜转来到大卫城，所以约柜大卫讲啊，甲放伫二别以东因兜好啦。这利未人，这祭司因兜，结果3个月二别以东安怎？上帝大大赐福伊，所以犹太人拢知影这项代志。大卫听到了后讲，哇，伊足欣赏的。约柜伫二别以东的厝内，大卫就讲啊，甲约柜请转来，伊就即个照规矩啊。利未人跟甲约柜放来大卫城啊，大卫所做的迄个会幕内面敬拜上帝。但是有一项代志，兄弟姊妹，二别以东伊是毋是等于到因兜？没有。二别以东伊原伫迄个会幕内面啊侍奉上帝，伊原来伫约柜面头前侍奉上帝，伊无等于因兜。为什么安尼？兄弟姊妹，这项事最重要的，逐工侍奉上帝，逐工侍奉上帝，逐工侍奉上帝。老师，你来讲3届，我听1届就有啊。我要来讲，足重要的，足重要的。我今仔抑阁有法度徛伫即讲台讲道，因为我无离开上帝。如果我游完退休了后，啥物拢退休啊，我无法度徛伫讲台讲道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无法度对伊顶头得到快乐、甲帮助、甲能力。为什么？因为我靠肉体来做代志，最后会安怎死路一条。但是我若顺坦圣神的是安怎？伊互我平安喜乐。所以我过的日子，敢若二别以东的日子共款啦。兄弟姊妹，你有信无？二别以东无？犹太人连大卫王拢足欣赏二别以东所过的日子，因为上帝甲伊同在，上帝的丰盛加做伊的丰盛，所以上帝照着伊荣耀的丰富伫耶稣基督内面，互你所有的一切拢充足有剩，有好啊无好？所以你要过充足有剩的生活无？你要过成就伊的国甲伊的义，你所有的拢要煞互你，你所爱的拢要煞互你。你有想要安尼过日子无？我足欣赏的，但是我嘛享受即款的生活，所以我知，当我若离开上帝，啥物拢无；算我若背逆上帝，啥物拢无。搁一个王叫做所罗门，上帝2届向伊显现，2届对伊讲话，2届赏赐伊所有的财富。所以诗篇有一句话讲：敬畏耶和华，心存谦卑，就有荣耀甲尊贵。兄弟姊妹，敬畏耶和华，心存谦卑啦。啥物叫做谦卑？无家己啊，只有上帝啊。所以你将家己的心安怎放伫你的头壳顶？歹势讲啊，较粗鲁，就是你的心安怎？你的头爱压低啦。你的心爱放你头壳顶，你才会活啦。所以，当所罗门王到年纪老迈的时，伊听伊的嫔妃啊，结果对这嫔妃去拜偶像啊。结果安怎？上帝通过先知甲伊讲，伊讲你的国要送别人来管，但是因为你的老爸大卫缘故，要留一个支派互你管理。所以后来国分南国、犹大、北国、以色列国家就分裂啦。所以兄弟姊妹有严重无？有严重无？大卫甲拔示巴所生的头一个囡仔就死去啊，对不对？不过上帝因为大卫的悔改认罪，互伊第2个生的囝叫做所罗门王，上帝祝福因啦。所以兄弟姊妹，唔好因为你以前所有的背逆上帝，你所做的歹，你就离开上帝。
反倒等你爱因为你以前所做的唔对，背给上帝，你甲上帝悔改认罪。上帝有祝福予大卫伊所生囝所罗门王比伊搁较出名无？有啊。所以今仔是圣神降临节，我要甲大家分享讲，咱拢已经领受圣神伫咱内面啊。佮甲大家问一解，现在圣神有住伫你的内面无？你若有信，伊就是住伫你内面。伊要将对上帝所领受的来甲你讲，来提示你，互你明白。开学无偌久的事，我去阮兜社区门口行入来，一个囡仔，小学差4年啊5年的，伊看到我讲叔叔，我足久无啉水啊，我就将手中的迄个采起的迄个豆浆互伊，我即摆互你这，我就转去啊。结果佮出来买物件，佮转去讲，佮伫遐。伊讲叔叔，我妈妈不要我了。我妈妈最爱你啊！我看妈妈拢甲你再进再出，逐工去读书啊。讲妈妈不要我了，我讲妈妈哪会不要你？哦，头一届拄着伊，互伊导领的时就讲妈妈不要我了。我有听，但是无入去。我就坐问伊讲，为什么妈妈不要你？伊就无讲啊。伊讲我不听妈妈的话。我就讲哈，你毋过。我讲你有水啉无？伊讲有啊，我现在一个汽水啉。我讲你对倒摕来，阮兜冰箱啊。我讲可以哦。恁妈妈有伫个无？讲妈妈在啊。但是她不要我回家，叫我离开了，叫我出去，卖掉。妈妈足生气的。我讲安尼哦，因家转去啊，来，对我转来，该启门铃。无开啊。伊讲妈妈可能在忙，在煮饭。我讲这样子哦，门有关无？你有锁匙？伊讲我无锁匙。但是门无关，我就讲你拍开门，我就甲伊喊伊妈妈，妈妈就倒来。我讲恁囝是安怎？伊讲阮囝吼，这妈妈甲因先生离婚啦，先生有外遇，离婚了后，家己一个顾囡仔。甲我讲伊转去因的前夫因兜。这个囡仔等于前夫因兜哦，你因兜前夫拢无管，伊的爸爸拢无管，拍电动已经2天2暝啊，拢无困，也无食物件。转来又还是安尼，妈妈足受气的，甲囡仔讲：你出去，我无爱你，我无你的囝，拢无爱听话。我就甲这个囡仔讲：妈妈足爱你的，妈妈真正爱你，但是真是对你失望。这项事你做了唔对，爱甲妈妈回失礼。结果，伊甲妈妈回失礼，我讲你有想要转来恁兜无？伊讲伊有想要转来因兜。我讲安尼好，妈妈足疼你，妈妈原谅伊吧。我知影你足疼伊的，但是足气伊安尼做了毋对代志。结果妈妈就原谅伊啊。我讲安尼好，我要走啊，再见，拜拜。过顿工无，搁一项代志发现讲，伊甲伊妈妈讲，妈妈。我足受气的时间，我的书包拢丢掉，丢在垃圾桶里面啦。惨啊！迄收垃圾的虽然是4点来，有当时2点来收。我甲伊讲煞的时候，2点外呢。我赶紧冲哦，垃圾堆哦，还好还没有收，那书包拿回去。如果拿书包丢掉，哇，头更较大心啊！弟兄姊妹，我要甲咱讲。当咱犯罪的时，咱违背上帝的命令的时，上帝看见有一条死路等咱的头前，伊会艰苦无？敢若亲像即个妈妈看见即个囡仔不爱食饭、玩电动，搁不爱困，是毋是死路一条？你等你头前，你等这个囡仔。所以我甲即个囡仔讲哦，你开始吼，电动时间爱缩小，看偌济妈妈甲你规定。你若考试吼。考前3名吼，第3名我你1000块，第2名我你2000块，第1名我你3000块。若考一张100块吼，来甲牧师领100块。囡仔目睭亮起来了。为什么？互伊看到一个头前的5万里的头前，无伊就电动一直算。所以兄弟姊妹，当咱生活伫罪恶中间，咱照着肉体来行的时，
死路一条啦。毋通用阮一点仔罪恶伫你的身躯顶发生。若发生的是你警觉的是安怎？紧悔改，悔改就是啥？对你的道路转往到上帝的道路。悔改是什么意思？就是对你照着肉体的意思来行的是安怎？转往到顺坦圣神的道路，好无？最后一点真重要，真重要。二别移动，逐工去敬拜上帝，对毋对？上帝灵在你的身躯顶，嘛祝福伊的全家甲伊厝四周围的人，对毋对？哦，这点真重要。上帝，当你若军队上帝，逐工亲近上帝的时啊，伊毋是祝福你全家人尔，你四周围的亲戚朋友、厝边隔壁，拢有缘要诚做，通过你诚做别人的祝福，因为福对上帝来，因为你得到上帝的欢喜。啊，听有好，所以你是毋是真重要？你要诚做别人的祝福，甲诚做别人福气的管道对你啊来。但是有一点，你爱亲像二别移动，逐工敬拜上帝，逐工走出上帝的面，甲上帝的话安怎刻掉你的心板，甲上帝的话安怎存记你的心内。或者律法书不可离开你的口，昼夜思想，谨守遵行，你就道路行通，凡事顺利。叫人活乃是灵，肉体是无利的。我对恁所讲的话，就是灵，就是生命。所以我爱你凡事兴盛，身躯健壮，亲像灵魂兴盛。灵魂要兴盛，敢若亲像二别移动啦。虽然约柜已经无你引导啊，但是到会幕的时安怎？伊愿对着约柜到会幕去敬拜上帝。兄弟姊妹，你的心伫倒？你的心伫倒？将你献予上帝，予上帝来引带你的道路。圣神就要伫你的生命中间做奇妙的代志。圣神要伫你的生命中间，予你诚做别人的祝福。所以是拄啊，迄个美玲长老说：“哇，好久不见了，很想你。”啊，我拄着沈宏长老嘛讲，我很想你。我要讲，兄弟姊妹，每一个人都因为你看你跪伫耶和华的名下面，因要惊你。生命记28章1到14节，你若尊敬耶和华上帝的命令甲典章，安怎？出来得到福气，你嘛得到福气；你所生头要得到福气，你的仓库、仓房充满友谊。敌人从一条路攻击，必从7条路逃跑。你要积上不积下，作首不作尾。所以真侪人要笑脸你，为什么？因为你惊逐款的好伫人的身躯顶，人要想到你，毋是想你啦，想到你后壁的上帝，想到你通过你上帝赐福气予众人。所以兄弟姊妹，你有重要无？你要诚做别人的祝福甲帮助无？咱做阵来祈祷。天父上帝，我满心感谢你，因为你是活神，你是真神，你是好神，也是阮灵魂的老爸。我要感谢你，愿一切荣耀、一切权柄、一切能力、一切所有的拢归伫你，因为你是阮的倚靠，阮的帮助。我一生要学罗你，我一生要来讲起你的名，我一生要来尊敬你的道路甲命令。愿圣神的大能充满伫兄弟姊妹的身躯顶，赏赐阮新的心、新的灵，互阮永远来倚靠你。祈祷靠耶稣的名来求，阿门。